好，我是钟彩竹，我要讲一个笑话。老王到老李家做客，发现老李都称呼老婆为亲爱的。老王见状了，很感动地说，没想到你结婚十多年了，还是这样甜蜜地称你太太。老李却小声地说，其实我忘记他的名字很久了。谢谢大家。